国国防部长魏凤和在香格里拉对话上喊出对台不惜一战后，中国外交部也再度出手。中国对台湾海峡享有主权、主权权利和管辖权。有关国家声称台湾海峡是国际水域，意在为其操弄涉台问题，威胁中国主权安全，制造借口。中方对此坚决反对。彭博社也报道，中国军方近期一再向美国宣称台湾海峡不是国际水域，引起美方的担忧。过去中共经常抗议美国在台海的军事动作，但台海法律地位的话题并不常出现在美中官方会谈中。如今中国再次主张台湾海峡是中国专属经济海域，让国际社会担忧北京会采取什么样的行动应对进入台湾海峡的国际舰艇。而面对中国的说法，我国外交部也强力回击，严正的驳斥中方相关的谬论。对于中国政府漠视我国的主张，刻意扭曲国际法的规则，并且将台湾海峡企图矮化成为其所属的专属经济海域，中方这样子企图并吞台湾的野心昭然若揭，外交部我们无法接受，并且我们予以谴责。立委也指出，中国这番说法也危及台湾安全，把台海内海化，将来台湾面对中国的侵略的时候，将会叫天天不应。从不惜一战到主张台湾海峡的管辖权，中国对台加强施压力道，也让台海情势随着对岸的片面主张，恐怕更加诡谲难测。华视新闻记者张胜杰台北报道。嗨，我是庄宇杰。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